技巧性的甜点哦。哦，哈喽大家好，黄兄弟，我是伟伟，欢迎到黄兄弟开箱频道。接下来我们的手作系列，我觉得之前的像什么做什么吐司啊，然后还有像之前做什么 Oreo 的冰盒蛋糕啊，都有得到大家很热烈的回响，就发现大家其实好像很喜欢动手做这类的东西。今天我们要来挑战另一项，我觉得它有点偏技巧性的甜点。你说它是甜点吗？好像也不能算是，它叫做吹糖。吹了，然后会有这个类似气球的样子，跟那种传统的我们认知的吹糖人可以吹出各种造型的又是不一样的。我们今天在家就可以玩一些好玩又好吃的甜甜的小游戏。那需要的材料非常的简单：水、砂糖、麦芽糖、可以煮的锅子。今天为了让它比较好看一点，有加了一个食用色素在里面，吸管，这样就可以完成今天的吹糖哦。那非常简单，所有的材料丢进去锅子里面煮，煮到它变浓稠状的。Let's go， 糖。香料以及各种美好的元素就诞生，花花、泡泡、毛毛。那水的话，大家就自己抓一下量，然后再来是麦芽糖。哇，它反正得要融进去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先开煮好了。有了有了，有没有听到声音？我之前其实有拍过，就好像有些糖果加热融化的那个糖糕也可以这么做，但是我之前在家里面试的时候是吹不出糖泡的，我们就慢慢让它熬，好香哦，叮叮也冰。大家知道麦芽糖的前身长什么样子吗？你们去查一下麦芽长什么样子，平时看起来麦芽没有很好吃。我们让它就是一个浓缩、浓缩再浓缩、浓缩成一个糖糕的状态。漫长的等待。好的，等到你觉得它的那个糖色越来越深的时候，我们来加入食用色素。这边我们有绿色、跟橙色、跟红色。我觉得来吹个皇室兄弟的黄色好了哈，那种蛮橘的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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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落碟吃下去应该很爽，好像在煮糖葫芦的糖浆。我真的很喜欢糖葫芦，而且一定要吃草莓口味的。随着它越滚呢，我们的糖呢就越稠啦。你们看这个糖滴不下来了，哎呦，就是它有点那种浓稠状的状态，滚起来，滚起来。哦哦，它现在大冒泡哦，它越来越稠了，越来越稠了，各位。真的，它温度到一定程度，应该是煮糖的时候温度会过高，我们这个锅子会自动的安全机制下停止加热。但是我们已经煮出这种就是咚微牵丝的状态，我们现在试试看，这个状态应该是不行啊，我猜，烫死我！我们先让它关火，然后。就像那我说我们做那个海底捞的那个红糖糍粑的糖液一样，就是它冷却的时候其实会更加的凝固。我们先让它冷却一下下，哎呦呦，你看它会这样子，这感觉现在拿来拱那个水果都超好吃，它会变成那个糖皮哦。我就是一个想一直想吃糖的人。好甜，试一下。应该不行啊，太稀了，还勾不上去。我们是还得要再煮一煮。没有，呵，看来我们要继续煮了哦。真的是也蛮不容易的呢。我刚想说这个应该看起来很容易一样，
那如果常常在家里面自己做的话，这个糖的温度非常的高，请大家小小心心。然后呢，我觉得用瓦斯炉可能会比较好，因为像我们这个，它温度到一定程度，它就会先把我们关掉，也是安全的，毕竟它是家电嘛。好了，经过我们大约接近一个小时的时间反复尝试，发现真的超难。那个糖的那个温度或者是它的浓度真的是有点不知所以，不知道怎么办。最多我们现在只能吹出长这样子。全都是泡沫，只一刹的花火啊！你们看。哦，我刚才吹出一个。你们刚刚看到的吧，就是我那有一瞬间至少停留0.5秒，有点抓不到这个的道理，或者是说它的生存时间跟以及它最好的吹糖状态是长什么样子。哎，它滚的时候会比较好被吹出泡泡，就是我们这个锅它当它让它加热到一定的沸腾程度的时候，那时候瞬间可以吹出泡泡，像这样子。而且我吹的都蛮小力的了耶。我现在最多只能这样。嗯，哦，我刚好呈现1秒钟了。哦，是力道很重要哎，我发现。好啦，最多感觉就只能吹出刚刚那样子了，甚至它没办法变成一个糖泡可以吃，好可惜哦。哦，我刚刚有吹出一点。哦。嗯，没有，你没有看到。哦哦，你看，怎么做的？哇，怎么做的？等一下哦。哦，怎么做的？好厉害，成功了耶！啊，好神哦，这什么鬼啊？这告诉我们什么？不要放弃，我们刚刚差点就想放弃了。呜，强的！哎，有一个泡泡在桌上，原来是这样的。把整个桌子弄得都黏黏的，要求我，这也好吃吗？这糖，好吧，大致上就是这样，大致上就这样子啦。我觉得我们最后终于找出了方法了，就是一个吹的力道，可大家就是自己注意哈，这个东西会把家里弄得全部都黏黏的。它大力吹就可以喷射出去，然后呢，小力吹你可以形成一个短暂的小泡泡。真是有趣的小玩意儿呢！啊，我们要清到什么时候？哦，我裤子都是 ，Oh my god！ 以上就是这样子，我觉得奉劝大家不要自己玩 ，OK？ 看我玩就好了，桌上一堆这个东西，除非是你妈妈跟你爸说我们来玩这个吧，不然你真的火龙没死，我跟你讲。黄哥，你看到没老师的订阅、分享还有开启铃铛，然后可以追踪我们的 Instagram。那我们大家下次见喽，拜拜。Instagram 上面有很多人装宝特瓶，然后挤出一个超浓稠的什么什么 Honey Jewelry， 就是一个果冻，蜂蜜果冻。但其实我觉得那应该就是一个糖糕，应该就是麦芽糖的东西，应该不会好吃到哪里去。